一条打工夫妻下班后的晚餐生活。今天很冷，有没有感觉到？我感觉到这风好大，给你看我的小飞绳，咋弄的呀？公司今天打印机坏了，没人修了，我修的。那你还开始兼职了？那咋整？我得先去洗洗我的小飞绳。开始做完饭啦。今天买大虾了，晚上要做油焖大虾，杨哥做。买的是这种活虾，还买了辣椒，晚上再做一个辣椒炒肉。荷兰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荷兰豆得把这个丝儿扒掉，要不然不好吃，就老。荷兰豆啊。今天吃米饭还是吃花卷？今天吃花卷吧。最近我俩一直用这个油炒菜，是我特意选的。你们也知道，我们下班回家做饭晚嘛。前阵子杨哥去医院体检，说甘油三酯有点轻微超标，就是有点脂肪肝的前兆。医生说饮食是一个大问题，对，他让我少油少盐。因为我们吃饭晚嘛，再加上我们吃的花生油、菜籽油成分大都是甘油三酯，很容易有脂肪堆积的问题。但是吧，它不严重，可以先做饮食调整。我就寻思先把我们的油给换一下，我也是做了很多功课，就选了这个氢利云减负二酯油，因为它主要的成分是甘油二酯，不容易囤积。像杨哥和我工作忙，晚上也不想亏待自己，只吃水煮菜，想着还是在饮食结构不变的环境下把油换了最实际。现在我们吃了半个月了，确实感觉油腻变少了，我俩都感觉轻松了不少。过两天让杨哥去体检看一看，是不是指标有变化了。你都准备差不多啦？对，我现在就差个辣椒没切。就可以直接炒菜了啊！没错，配菜都准备好了，现在就可以炒了。今天晚上是炒3个菜，再放点盐，炒出来颜色不变，玉米粒儿。这菜五颜六色的，叫荷塘小炒。先把辣椒煸炒，放点盐给它一起煸炒。蚝油，把辣椒放进去。第二道菜油焖大虾，放胡和姜加肉，翻炒。给它盖上盖。再炒第3个菜。大虾、芭乐，简简单单3个菜，加一个小水果。开动。南方找伙伴没有汤吃不饭。